今天上午，首届广东国际机器人及智能装备博览会暨2015年广东省科技成果与产业对接活动在东莞拉开了帷幕。本届智博会汇聚国内外高端先进机器人和智能装备，将大大助力我省产业转型升级，推动战略性新兴产业科技成果转化为现实生产力。本届展博会展览面积10万平方米。其中，机器人及智能装备类企业展览面积达6万平方米，规模居全国同类展会之首，可说是机器人及智能装备界的盛会。不少国内的知名企业都带来了旗下最新最先进的产品。它可以做到多小？我们的精度是5个缪，5缪级的精度。5缪，那是什么概念呢？是陶发丝的1/50的精度吧。我们不是说拿到别人一个普通的组装型的一个企业，它是一个研发型的，研发型的一个企业。全部都是你们自己研发？是的，从头到尾每一个螺丝都是我们装出来的。